更换后碟刹器，准备一个5毫米扳手。第一步，先将锁住刹车线螺丝拧松，将刹车线拔出。再用扳手将螺丝拧松，将碟刹部拔下，将新的碟刹器这卡位卡进碟刹盘内。再用螺丝锁住，再将刹车线塞回，将刹车调至松紧合适，就可将碟刹部位螺丝锁紧，更换完毕。